I'm not ashamed to own my Lord, nor to defend his cause. Maintain the honors of his word, the glory of his cross. 今天的问题是，耶稣在克西玛尼祷告的时候，门徒们做了什么？你好，我是 Tim， 是加拿大多伦多东部基督教会的成员。今天中文版的主播圣经将是马可福音的第14章32到52节。下面我们先一起来念一下。他们来到一个地方名叫克西玛尼，耶稣对门徒说，你们坐在这里等我祷告。于是带着彼得、雅各、约翰同去，就惊恐起来，极其难过，对他们说，我心里甚是忧伤，几乎要死，你们在这里等候警醒。他就稍往前走，伏伏在地祷告说，倘若可行，便将那时候过去。他说，阿爸父啊，在你凡事都能，求你将这杯撤去，然而不要从我的意思，只要从你的意思。耶稣回来见他们睡着了，就对彼得说，西门，你睡觉吗？不能警醒片时吗？总要警醒祷告，免得怒了迷惑。你们心灵固然愿意，肉体却软弱了。耶稣又去祷告，说的话还是与原先的一样。又来见他们睡着了，因为他们的眼睛甚是困倦，他们也不知道怎么回答。第三次来对他们说，现在你们仍然睡觉安息吧，够了，时候到了，看哪，人子被卖在罪人手里的，起来我们走吧，看哪，那卖我的人进了。说话之间，忽然那十二个门徒的犹大来了，并有许多人带着刀棒，从祭司长和文士并长老那里与他同来。卖耶稣的人曾给他们一个暗号，说，我与水亲嘴，谁就是他，你们把他拿住，牢牢靠靠地带去。犹大来的随即到耶稣跟前说，拉比，便与他亲嘴。他们就下手拿住他。旁边站着的人有一个人拔出刀来，将大祭司的仆人砍了一刀，削掉了他的一个耳朵。耶稣对他们说，你们带着刀棒出来拿我，如同拿抢盗吗？我天天教训人，同你们在店里，你们并没有拿我，但这是成就，为要应验经上说的话，门徒都离开他逃走了。有一个少年人赤身披着一块麻布跟随耶稣，众人就捉拿他，他却丢了麻布，赤身逃走了。那么耶稣在耶路撒冷与门徒度过了在一起的最后的夜晚，这是逾越节的前一天晚上，我们称之为是星期四，但犹太人称之为一周的第六天，因为他们的一天是从六日开始的。他与门徒们共进最后的晚餐，并设立了主的晚餐，然后前往橄榄山。在路上，他告诉门徒们，他们会因他的缘故而被绊倒，彼得会在鸡叫之前三次拒绝他。门徒和彼得起誓并宣称他们不会跌倒，但之后的事情发展表明他们完全是按照耶稣所说的。然后他们来到橄榄山，那里有个花园叫做克西玛尼，在这里耶稣将在被捕前的最后一次向上帝祷告。那么除了犹大，所有的门徒都和耶稣一起到橄榄山去了，但耶稣只带着他最亲近的门徒彼得、雅各和约翰一起离开那里稍微远的地方祷告。耶稣就开始变得非常的悲伤和痛苦，因为他知道将要发生在他身上的事情。路加福音的第22章就更好地描述了他当时所承受的痛苦，因为说到耶稣的汗水变成了滴在地上的血点。那么耶稣让这三个门徒留在一起等候，他比他们走得更远一些，伏伏在地上祷告。耶稣祷告说，如果可能的话，让天父从他身上撤走这杯，但这并不是他的意思，而是天父的旨意。耶稣要天父撤走的杯子是什么呢？有些人认为，如果有可能，天父会拆除十字架，另外寻找出路来拯救人类。但如果这是不可能的，天父的旨意就会实现。这种解释的问题在于，
耶稣现在在这一本书当中多次告诉他的门徒他将要死去的方式。事实上，整本的新约都向我们表明，耶稣死在十字架上是他来到这世上的全部的理由。如果用另外一种方式来拯救人类，耶稣为什么要等到他死之前的几个小时才请求天父，看看他是否能够找到另一种方式。马可在第35节就清楚地表明，对耶稣所祈求的更好的解释应该是将他当时正在承受的痛苦从他身上移走。那么要记住，在他死之前，耶稣就处于极大的痛苦之中，虽然他还没有被鞭打戏弄，被钉在十字架上，但他正处于痛苦之中，承受着即将发生的一切的巨大的压力。他将在十字架上承担全人类的罪，承受我们应得的惩罚，那就是死亡。除去他当时正在遭受的痛苦，是耶稣要求天父要除去的东西，而不是十字架，因为耶稣知道那是无法除去的。但与往常一样，耶稣乃是要遵循天父的旨意，所以如果不是天父的旨意要拿掉那个杯，那么耶稣就会因此而受苦。祷告之后，耶稣起来，发现门徒们都睡着了，他对他们进行了一些善意的斥责。那么路加福音第22章45节告诉我们，他们睡觉不是因为冷漠，而是因为悲伤，这很可能也就是耶稣没有严厉责备的原因。他告诉他们要警醒祷告，免得路人迷惑，这也应该是我们学习的榜样，要避免诱惑就要向上帝祷告。耶稣知道现在是半夜，所以即使他们的心灵愿意，他们的肉体还是软弱的。然后耶稣又去了，做了同样的祷告，回来又发现门徒睡着了。之后第三次他又去祷告了，回来他还是发现他们又睡着了。那么在第三次祷告之后，他就告诉他们起来，因为他的时候到了，他将被出卖在罪人的手中。耶稣的话刚一结束，犹大就带着一大群人来了，是祭司长和长老派来逮捕耶稣的。他们带着刀和棍棒，全副武装，当然这也是正常的期望。但正如我们所知的，耶稣将允许自己被逮捕，而不会发生一些任何更多的意外。犹大告诉众人说，确认耶稣的方式就是一个亲吻。亲吻是问候的标志，当然对于站在旁边的人来说，他可能不会被视为背叛的一个标志。耶稣清楚地知道犹大在做什么。那么现在你可能会问，他们为什么需要一个标志呢？他们难道不知道耶稣是哪一个吗？我想我们的困惑是来自于我们当今的生活是一个充满电和灯的世界里。当我们走在灯火通明的路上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周围人的脸，然而在那时的橄榄山上并没有电灯的存在。约翰福音说他们有火把，但即便如此，这些火把也不会清楚地照亮人的脸。而犹大和耶稣一起在一起有三年了，因此即使在黑暗当中，他可以清楚地知道耶稣是哪一个。所以用一个亲吻来识别耶稣是一个快速的方法。那么耶稣被捕之后，其中的一个门徒拿起他的刀砍掉了大祭司仆人的一只耳朵。我们在这里并没有读到这个门徒的名字，也没有读到这个仆人的名字，但以后我们会学到的。在他被带走之前，耶稣转身对他们说，你们每一天都看到我在圣殿里教导人，但那个时候你们并没有来捉拿。那么这也提醒我们，祭司长的行为是出于懦弱，而不是出于对正义的渴望。门徒们见到耶稣被带走就都逃跑了，正如耶稣在晚上找祭司的时候所说的那样，也再次应验了圣经。马可也补充了一些马太所没有记载的内容。在第51到52节当中，他描述了一个年轻人在那里披着一块细麻布，那有人抓住他，他就丢下麻布赤身逃跑了。许多人认为这可能是马可，因为在福音书当中作者经常没有表明自己的身份，约翰也没有在约翰福音中表明自己，只是将自己称为是耶稣所爱的门徒，这很可能就是马可在这里所做的。因为当我们读到使徒行传的时候，我们会发现马可被描述成是一个年轻人，但是我们也不可能肯定地说这就是马可。好了，今天我们的学习就先到这里的，我们将在明天回来继续接下来学习，希望大家到时加入我们，再见。 I'm not ashamed to own my Lord, your